拒绝在美建厂。中国电池厂商与苹果谈判现僵局。由于与中国厂商谈判进展不顺利，有知情人士称，虽然苹果已经与包括松下在内的供应商展开接触，但是苹果公司并没有放弃与中国两家公司恢复谈判的希望。消息人士此前曾表示，苹果青睐这种电池技术。据悉，由于与两家电池供应商谈判陷入僵局，苹果公司已考虑来自日本的电池供应商寻求合作。该公司本月派了一批人去日本，其中一位消息人士说，松下电器是苹果正在考虑的公司之一。